下雨了，快点把被子收起来。隔壁家的今天都出去了，我们也没有人，我把他们的衣服也收起来吧。啦啦啦啦，我家的衣服呢，肯定让小偷给偷了。警察叔叔，快来，我家的衣服被偷啦。小朋友，让警犬来闻一下你的衣服在哪里。仔仔，我家的衣服在你那里吗？刚才下雨了，所以我帮你把你的衣服收回来啦。原来是这样啊，谢谢你，仔仔。